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好好。古人说过，失之好礼，查之千里。乌龙派出所的左京士喜欢失之。左京士有一天得到失之周边的好礼物，然后就是查他失他千里。哈哈，原来是。等一下，这段用过了吧？你们想过，如果东西多了一点，会有什么大不同呢？不用太多，10%就好。勇气多10%，恋情大不同。是隔壁班的小丽 ，SHE 说再靠近一点，他就让我牵手，鼓起一点勇气吧。哎、欸，小丽，哎、啊，你是好男人。等等，警察先生，可是每日果果肉多10%，口感大不同呢。没事，我只想趁均匀之前业配一下。好友数多10%，人生大不同。零乘以1.1，还是零呢？骗你的，我有朋友哦，他是我朋友，来一名。盐巴多10%，口味大不同。降雨距离多10%，假日大不同。努力多10%，榜单大不同。哎、欸，小美，你知道我跟你考上同一所学校吗？啊，所以你要重考。身高多10%，桃花运大不同。真困扰，谁跟在我身边不时传出来的尖叫声？可不见得是因为长太奇态了吧？你是大空翼吗？最近不止多10%了吧？物价涨10%，生活大不同。哎、欸，你机票买回来了？800块，看太贵了吧？盘子吗？薪水涨10%，生活大不同。没有，根本没涨。就算薪水没涨，可是美丽果果肉多10%。如果你只买美丽果，一样的钱却可以买到多10%的果肉，你的薪水就好像涨了10%了呢。谢谢你，浩哥。不客气啦，下次来我家玩，我再请你喝加美丽果。看在你要请我喝美丽果的份上，这次我就原谅你把债打错。好啊，你家在哪里？桃竹影园。喂，警察局吗？就是你把债打错了，对吧？可恶！进去之前，我还是要再说一下，美丽果果肉多十八，口感真的大不同呢。在啦。